东山乡文旦柚种植面积为120公顷，为全县最大宗，年产量大约是2200公吨。现在也到了文旦柚上市的季节，除了国内的市场外，东山农会也开拓国外销售管道，连续3年出口到中国上海约有20000台斤。虽然数量没有很多，但也是为提升东山文旦柚的国际知名度铺路。我们现在出口到上海的文旦柚了，今年大概都在20000斤以内了。那因为呢，我们本地的采收期会比较慢，我们比较晚采收，所以呢，我们只能够确保那些能够提早采收的这一些柚农他们的这个产品。所以我们大概连续从108年、109年、今年110年，我们连续3年。都出一个20尺货柜，我们希望说，让这个上海的朋友无论是台商朋友或者是上海的朋友，也都知道台湾不只有，其他的这个产区，这个宜兰这么好的环境，也有这个好的这个文旦柚，所以这个我们坚持说每年至少要出一个货柜。东山文旦柚果实甜美，酸甜适中，现在正是品尝的时候，也是中秋送礼首选。透过每年的跨海推销，希望往后出口量能持续增加，创造农民收益。应该这样讲哈，我是想说，经过这几年的这个经验呢，我们觉得这个量呢，还是希望能够逐渐的增加。比方说，我们做了3年的都是20尺，那么下一次就是出一个40尺的。那过了几年以后，就是让我们当产地呢，有一些东西它可以出去跟你再分享，那么也让产地本身的知名度提高之外，它也让产地的这个农民呢，他的收它更好卖，那么更多人可以来分享我们的这个好的文旦柚。国内文旦有许多知名产地品牌，东山文旦急起直追，闯过一关关的检疫，也要开发新市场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采访报道。